民众有没有晚上鼾声如雷，而且感觉怎么睡都睡不饱的状况呢？那可能是得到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潜在危机。国泰医院针对类似民众提出新的医疗方案，改善睡眠障碍困扰，让你一夜好眠。今年是7岁的肖先生，过去20年来每晚鼾声如雷，却始终觉得没有睡饱过，导致于他白天开车也能瞬间睡着，生活产生许多困扰。直到10年前就医诊断，判断他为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开始接受药物及辅具的治疗，却始终没有很好的成效。直到今年，在医生的建议下接受开刀手术，才摆脱10年睡不饱的困扰。因为软组织都拿掉了，那指数还是这么高，那还是会造成我晚上睡觉睡到一半，常常醒来头痛，不然就是睡得不好，会有这种症状。那到最后才会求助国泰这边来帮我这个症状做一些治疗。浅眠跟深就是浅睡期跟深睡期，你可以发现说它的深。全球有10到15%的人有睡眠障碍的困扰，导致于白天容易疲倦、嗜睡等现象。然而，许多人夜晚有鼾声如雷的症状，不仅影响枕边人的睡眠品质，其实也可能伴随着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潜在危机。后的外观当然这是非常重要的但是我们强调就是说，它透过不同的一些角度的一些改变其实通常像美国我们做的研究，几乎85%的病人 either 觉得自己变得好看，或者是没有改变。医生呼吁国人长期睡觉处于缺氧状态，容易出现疲惫、头痛、高血压等症状。如果不及早治疗，恐怕引发中风、心肌梗塞的危机。如果您夜晚睡觉时鼾声如雷，却老是觉得睡眠不足，最好及早就医诊断，避免造成终身遗憾。人间卫视张伯成、黄冠发台北采访报道。